肺是人体第一道防线，就像身体的空气净化器，吸入氢气，排出浊气，以维持人体的生命活动。但呼吸之间，肺每一秒都承受着来自空气里的各种危机，如废气、雾霾、灰尘、细菌和二手烟。根据台湾卫生福利部今公布的2020年10大死因统计，癌症、心脏疾病与肺炎位居死因前3位，而肺炎和慢性下呼吸道疾病是袭击台湾人的常见疾病，癌症29%，心脏疾病11.8%，肺炎7.9%。Wellness 维乐为你呈现一个来自马来西亚、深藏在森林的瑰宝，罕有而珍贵，被大马原住民视为维护健康的100年传统御方——虎奶菇 （Tiger Milk Mushroom）。相传从原住民的口中得知，母老虎把乳汁滴在地上让小老虎舔，残留在土壤的乳汁与空气接触，产生真菌后吸收天地精华而形成。虎奶菇多数单一一颗，方圆几公里都很难再找到第2颗，所以极其珍贵。虎奶菇拥有5大抗效：抗疾病、抗过敏、抗炎、抗菌、抗氧化。而虎奶菇呢，非常适合久服不孕的人，对外在环境敏感的慢性支气管炎患者、吸烟的、长期处于污染环境的人，或是体弱的，因为虎奶菇最主要就是功效是润肺。从医学的角度来说呢，肺为焦脏，肺主皮毛，意思是肺很容易受到病邪的侵犯，从而出现一系列肺部的疾病，例如咳嗽和哮喘。虎奶菇能补肺、止咳平喘，改善呼吸道及敏感的症状。从现在起，做好防疫，避免病毒的入侵。